第一次见小鹦鹉的翅膀长成这样的，以前也碰到过外翻的，但是没有这么严重的。它这个严重的翅膀往内翻去了的，这个翅膀的话也不好干预啊，也不知道它后面长大以后会不会恢复正常，不知道有没有碰到过这种情况的鸟友，最后它是不是自己恢复了正常，或者说有养鸟的前辈有什么方法给它矫正一下的？关键是这是长成飞机了，飞机翅了，你看这个翅膀它内翻的，看到没？往内扣的，严重的往内扣，所以这个翅膀尖明显的就往外跑。看，从正面看就这个样子，它翅膀你看这里是往内卷，